0后粉丝姐姐断舍离收拾屋，昨天终于把全屋最大工程量的厨房盘出来了。今天进行餐边柜、餐桌和冰箱外部的清洁。由于今天视频清洁占比很大，所以可能没有太多文案，个别地方会提到使用工具，但大多数还是沉浸式观看哈。这个抽屉姐姐说年前就看我视频，自己学着拿下来要清洁，结果整坏了，拿不出来了。这个是姐姐网上学的。冰箱上边买的小碗打算装米，结果碗是买了，米一直拖到现在还没装。这个冰箱罩太丑了，姐姐说直接断舍离不要了。这个小碗有没有姐妹们有同款的？全部清空，接下来就开始做清洁了。姐姐家这个冰箱有10多年的历史了，她说之前在老破小的时候就是这个冰箱，搬过来的时候也一起带过来了。当时也不懂，这个保护膜也没撕，不揭下来是不是影响散热呀，姐妹们？但是有啥办法能让它快速揭下来呢？我试着抠哧了一下，真费劲呢。要这么一点点抠，我觉得这个小工程你看着不大，不得抠一小天啊？姐妹们有好的方法可以打在评论区啊，回头有空了我试一下。今天咱们先搞清洁。顽固的下不去的就用纳米海绵擦搭配油污镜去擦。擦墙第一遍用这个抹布长绒那面比较抓色，第2遍用短绒这边。这2天我看评论区不少姐妹还问，就是擦地喷的是啥？统一给姐妹们回一下啊，是油污镜，但是切记啊，喷上去不要让它停留时间太长。
看看吧，静电除尘纸真解压哈。经常也有姐妹问说，擦烤箱、微波炉用的是啥？就用这个清洁喷雾。冰箱和餐边柜清洁完了，今天就来到工程量最大的一个地方了，餐桌旁边的墙面。这个贴纸我试了一下，粘的贼牢，还不是普通的胶。姐姐也试了，接不下去。我俩说了，万一接完了花里胡哨的，还圆不回去了，那就先这样吧。乳胶漆墙面，如果不想刷墙的情况下，遇到这种情况，姐妹们告诉一下咋处理。咱们首先是纳米海绵擦，这个一定要打湿了，准备清水。打湿之后给它攥干，就潮的糊的就可以用了。然后用咱家这款小白膏，懒人清洁膏，完了潮的糊的给它就是擦去小白膏，上面去擦。所用到的就这些，还有一个抹布，小抹布。朋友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侧是擦完的，内侧是没擦的。犄角旮旯一些踢脚线缝隙，就用一个缝隙刷搭配油污镜。这个餐桌垫，姐妹们真的贼难打理，我家的都让我断舍离了。姐姐说这个也不要了，以后就不铺了。这都捂着完了，想起王牌对比了。姐妹们看看这个墙，擦之前和擦之后吧。这些是餐边柜上边所有的文件，姐姐挑了一下。
有不要的直接扔出来了，经常用的文件包放在显眼的位置了，不怎么看的相册都放到衣柜最上边的格了，就不放到餐棉柜了。底下这个抽屉也收纳好了，剩下就开始消耗了，不要的顺手挑出来了。这个卸不下来的抽屉擦了一下也没漏，姐姐把不要的都挑出来了。都收拾完了，姐妹们看看收拾前后的对比吧。收拾前，收拾后，好啦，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啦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